我叫古里木热，我是一名计生员。新疆的夜市非常热闹。我把内地烧烤特色与阿克苏烧烤特色融合在一起，创造出各种口味的盛世烧烤。我利用下班后的空余时间，在夜市摆摊卖起了烧烤。除了羊肉串，还有烤茄子、烤鱼、烤豆腐干、烤土豆等等。我在网上学习到的麻辣氛围，在夜市上很受欢迎。再配上我们当地的啤酒和山楂的果汁，真的太爽了。麻辣味道非常正宗，很喜欢这个味道，又麻又辣，很舒服。为了发生神的赛事，我还学会了烤生蚝、烤扇贝，经过很多次调试，终于做出了非常美味的蒜蓉酱料，还特别制作了芥末酱，大家也很喜欢吃。在我不断的大胆尝试下，我的生意十分红火。新疆的机会很多，只要有想法，放手去做，就有丰盛的收获。